人气话题来看到，想看摩西分海或是粉红湖，不用再跑到金门了，台南就可以看得到。七股一座私人渔温是文革的光和菌培养池，因为光和菌和有机质倒入池中发酵，形成梦幻粉红色肥水，从高空俯瞰就像是上帝的调色盘。如果您是坐在边上背对着镜头拍照，一边是蓝色海水，一边是粉红湖，就像是摩西分海，十分漂亮。粉红色带点紫红，颜色相当饱和，连同四周绿色一起入镜，从高空俯瞰简直就像上帝的调色盘，美得令人赞叹。拍起来的感觉哈，就是尤其是空拍起来那个色块特别的漂亮啊，有绿啦，有红啦哈，非常的好看。空拍像是调色盘，如果背对镜头坐在边上，蔚蓝海水对比粉红湖，像极了摩西分海。现在想看粉红湖或者摩西分海，不用再跑金门，台南七股一个美景，两种满足。我们这叫彩色渔温哈，它这个其实是养殖池的一个营养素的一个养成，他们叫养水啦，这种颜色看起来蛮好看的。这座号称台版粉红湖的渔温，颜色之所以和一般渔温不同，就是因为它是文革光和菌培养池，光和菌和有机质倒入池中发酵，形成梦幻粉红肥水。企业过程中土质会产生氧化反应，这种光和菌会改善土质，和生长环境较好。施肥后的文革池成了独特粉红湖美景。不过这座渔温属于私人土地，不是想拍就能拍，民众前往务必事先征询渔温主人同意，别为了拍美照造成地主困扰。记者黄富奇台南采访报道。